进入中国，然后宣传他们所谓的这个可持续发展、环保碳排放、人权等等各种理念，从这个标准的一个设定、游戏规则的一个排他性要求他们达到他们所谓的标准。那么不是成为他们的会员，逐步会淘汰。那我原来呢是从事纺织、从事外贸20多年，逐步的要求，最早是2025必须是要使用美棉、澳棉和 BCI， 成为 BCI 的会员随着中美贸易战的升级然后他们把时间节点也向前推进。那么原来推进到2023年，现在已经到2021年所谓的这个人权所谓的强迫劳动这真的是无稽谈BCI 和 HM 这样的一个发生，说起来是围堵这个打压新疆的棉花，其实也是围堵和封锁咱们中国的纺织经济输入到美国的这个纺织服装的这种产品抽查，然后只要与这个新疆棉花相关的这些制品都进行一个查扣或者是一个罚款，它背后的这个险恶用心是显而易见的。